这将明都进去半个多小时了，怎么还不出来、啊？这要被袁总批成什么样？可是就算是挨批的话，也要有点声音啊！这里面也太安静了吧？难不成是袁总手把手的在教、啊？上次我跟你说万兴娱乐的事儿，我怎么想怎么觉得不对劲。你说他们是不是真的有问题啊？证据呢？ 你如果光靠猜测就可以做好被调的话，还要你们做什么？咋了？妈自己看。你跟踪我啊？跟踪你。 妄想症呢？我的时间很值钱的，没有闲情雅致去跟踪你们这些连,连报告都写不好的新人。上次你怎么跟我说的？积极认错，打死不干是吗？我们俩就是普通朋友而已，没没有说什么对家公司职员非要老死不相往来吧？我不跟他谈论工作就行了。今天这张照片之所以能出现在我手机里边，只有两种可能：第一。 有人在对付杜磊，第二，有人要对付你。你以为我是不喜欢杜磊才不让你们俩接触的吗？他今天会出现在我手机里，明天就可能会出现在范总的手机里。到那个时候，怎么着？你要当着范总的面跟他解释吗？我，我，该说的我都已经说完了。你私底下愿意跟谁做朋友，那是你的私事，我管不着。出去吧。 行，还不走？哦，有东西忘记给你了。你还想拿什么出来气我呀？怎么掏不到啊？ 笑了啊，元帅！你别生气了嘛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但你关心我能不能好好说呀，非要这么严肃？所以你现在是打算在公司里面直呼你上司的名字了吗？啊？对不起啊，袁总。出去。好的。去把沈星给我叫来。嗯。出去。 嗯 <noise>。你们仨干嘛呢？在等将军呢，他已经进去了大半个小时了，不知道在里面干什么。我刚刚好像还听到从里面传出来的笑声、哎。乔总好，那个沈星，刚刚袁总叫你进去。哦。 那乔总，我们先走了。乔总，那我也回去了。嗯、万山为什么要在公司弄一间秘密休息室？半夜又为什么会有女生走出来？还有那个被霸凌的姑娘也很奇怪。 这么大的公司这样欺负一个人，又不是拍电影，怎么会就这么忍受呢？而且那个姑娘也不报警，似乎也默认了这个事情，这其中一定有什么问题。如果书本上解决不了的问题，就跟着感觉走。 呀，缺神姑娘，这么巧啊！你是在等人吗？要不今晚咱们继续再战一场啊？哦，是你呀、啊！你上次还没输够啊？不过我今天没空陪你玩，我今天有点事。上次要不是你男朋友杀出来，我们肯定还能再切磋两把。我男朋友……哦，那我上次上。 汕头的表哥哦，汕头的表哥呀，那你们普通话说的其实蛮好的。你是在找人吗？哦，那个，我我上次在这玩掉了一条手链，我来找找看。哎，我那手链是我外婆托我表哥千里迢迢给我带过来的，对我们家族都很重要。 嗨，我拿我的卡刷给你，你进去找吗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哎，谢谢啊。是，你进去找吧，我还有堂课，我先走了。谢谢，拜拜。